为庆祝香港回归祖国26周年而举办的湾区声明月音乐晚会，邀请了不少艺人上台唱歌，当中张柏芝就大开金口，唱出《星语心愿》。要控制我自己，不会让谁看见我哭泣。在大特写之下，柏芝块面完全没有皱纹了，加上雪白的肌肤，绝世颜值不受岁月的影响，好像回到16岁，成为了回归show的一大亮点。